乌克兰国防部副部长马林亚尔在十一号表示，乌军在本周在顿涅茨克地区的新马约尔斯基已经取得了部分成功，目前正在巩固所取得的阵地。俄罗斯在顿涅茨克地区的代理领导人普希林就表示，乌军已经将战略预备队转移到了阿夫季夫卡，其中会包括用于下顿涅茨克发动袭击的重型装备武器等。来看一下我们记者发自战地前线的现场报道。星期一，在顿巴斯中线的费列梅夫斯基岩礁方向，乌克兰军队以新的活力恢复了对新顿涅茨克耶、新马约尔斯克耶一线的猛烈的攻击。乌克兰武装部队使用的战术是用装甲车将步兵摆渡到接触线，然后迅速撤走装备，以免受到俄军炮火的打击。当天的主要战斗是发生在新马约尔斯基北郊的方向，在这个方向作战的原顿巴斯民兵东方旅现俄南部军区第八集团军独立旅长表示，俄军的第一道防线在上周被乌军攻克，攻势几乎在猛烈的炮火中被摧毁，战线目前进入到第二道的防线。在这个方向上，离亚速高地沃尔诺瓦哈直线的距离仅21公里，这也直接关联到顿涅茨克至马里乌波尔 H20 公路线的安全。我们现在呢，就位于从顿涅茨克前往梅利托波尔的这条公路干线。我们可以看到记者身后，这些道路呢，目前还是相当的通畅。在阿夫迪耶夫斯基方向，乌克兰武装部队将第36独立海军陆战旅和北约的重型装备机动到这个方向。奥皮克尼村俄军目前已经失守，乌军在这个方向上作战主要是牵制着俄军在顿涅茨克时的防御的兵力。星期一，在巴赫穆特市南翼安德烈耶夫卡俄军的阵地易主之后，克列切耶夫卡附近也正在发生激烈的对抗战斗。俄罗斯军队还在别列佐夫斯基水库进行了集结，并向杜博沃瓦西里耶夫卡地区发起攻击。乌军以安德烈耶夫卡和克列切耶夫卡交界处为进攻的支撑点。乌军的机动部队当天也出现在距离库久莫夫卡不远的安德烈耶夫卡以北区域进行拓展。顿巴斯北线的库皮扬斯基和斯瓦托沃茨基地区的阵地战仍然在持续之中，俄军顿巴斯北线的集群继续进一步尝试推进到新耶格罗夫卡以北的190高地。星期一，俄罗斯国防部战报显示，当天主要的战斗是发生在顿巴斯中线的新马约尔斯基、南线的拉伯基诺以及北线的巴赫穆特等方向。俄军的增援部队也正反击拉伯基诺方向，拉伯基诺已经成为了灰色的地带。乌军东部集群的新闻发言人在星期一也承认，新马约尔斯基通往人口稠密地区的战斗仍然在继续之中，战斗的情况也正在澄清。这位发言人表示，在扎波罗热托科马克方向，乌克兰武装部队向拉伯基诺以南以及新普罗科波夫卡东北进行推进，战斗仍然在激烈的进行之中。凤凰卫视卢宇光、伊万·阿拉曼·乌拉特，顿涅茨克的报道。